哥是一名医师。嗯，这不是大家都知道的事吗？对，但因为故事需求还是要讲一下，请体谅。哥今天是一名外科医师。什么时候变成外科医师了？准备要进手术房进行心脏移植手术。哼，玩了几千次的模拟手术，这次终于要真实上演了，而且可以学偶像剧一样把手举得很高。不用，很快就会结束了。况且我早上没有喝什么水，让我们直接开始吧。说到一半，哥开始突然有点想尿尿。啊，怎么办？突然有点 feel 啊！但这是止血的重要时刻，忍一下吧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哦耶，手术完成了，快快快，忍不住了，忍不住了。等等，我怎么有点尿不出来？不会是射护腺癌吧？等一下，这个议题已经拍过啦！啊，小哥哥在滴血啊！我的腰，难道我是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昌哥啊。大家看了情境剧也知道啊，肾结石非常可怕，有些人痛不欲生啊。那我们今天其实特别邀请到马偕医院泌尿外科的李志乔医师，要来跟大家聊聊肾结石。好，那我一开始先请李医师跟大家自我介绍一下。大家好，我是李志乔医师。台湾位属于亚热带，其实肾结石蛮好发的。据说这个盛行率接近 10%， 每十个人你各位就会有一个人可能会有这个肾结石，而且男性比女性大概3:1左右。那虽然说肾结石可怕，现在其实有蛮多治疗方式，包括大家常听到的震波碎石，或者是一些输尿管的一些取石。一开始我先请教李医师，有没有让你印象比较深刻肾结石的案例跟大家分享一下？肾结石后，它如果发作起来是非常的痛苦。那我有一个病人，他就是两边肾结石突然掉下来卡住输尿管，两边同时，对，这是很少见的。我们两边肾脏一起掉下来，对，这是很少见。那一起掉下来有什么严重的后遗症呢？就造成急性肾衰竭，那他就突然的没有尿，然后两边突然的腰痛，那等于是有一个中毒的症状，就来急诊。是，就是那个结石直接卡住输尿管，他等于是尿液已经没办法往下排了，肾脏就衰竭了这样子。所以很多中毒的症状产生出来，就一检查才发现，哇。它不止掉下来那两颗卡住，它肾脏里面还有一堆，满天星，两边都有，那就慢慢一颗一颗慢慢这样慢慢掉，我就反复的肾衰竭，反复的感染，反复的疼痛。想说啊，肾结石只是很痛，不要命。哎，看起来其实如果运气不好的话，肾结石可能也会致命，会需要急诊的立刻的处置。哈，一般来讲，比较常见肾结石的症状有哪些？大部分人的肾结石是没有症状的。那结石乖乖躺在肾脏里面哦，你甚至没有发现哦，所以大部分的肾结石都是意外发现的。是。那什么时候会有症状呢？就是当肾结石扑通掉下来，卡在输尿管里面，是，那就真的痛不欲生。那卡在输尿管的症状通常，对，就是从背后，一路痛到前面，痛到右下腹，然后甚至痛到睾丸、会阴部，快要有神经转移痛，然后呢会恶心呕吐，然后冒冷汗、急尿、急尿，甚至会血尿。如果就是突然真的是腰部痛起来，然后往下延伸到会阴部，有可能就是你的这个肾结石掉下来了，就是非常疼痛的话，可以赶快去找泌尿科，或者是可能真的痛不欲生，那赶快去请急诊，然后帮你赶快诊断做治疗一下这样子。好，那接下来也请教一下李医师关于这个肾结石。就跟胆结石一样，有很多迷思，有些人迷信喝油可以排胆结石，有些人说这个吃什么菠菜豆腐汤，菠菜豆腐一起吃会容易肾结石啊，有人说吃钙片吃多了会容易肾结石啊，也有人说吃什么化石草可以排掉肾结石。那李医师对这一类的迷思的看法是什么？很多长肾结石的人因为有肾结石，就是他害怕，不敢吃还有含钙的食物，甚至连牛奶都不敢喝。但是以现在医学观点钙呢每天要在体内维持一定的浓度才是正常的。钙过多或过少都容易产生肾结石。所以有肾结石的人不需要特别的排除钙的摄取。是。反而钙太少也是一个危险。那刚刚讲到的菠菜跟豆腐一起吃容易产生结石。那这一般也是传说了，是是是。那因为我们知道菠菜还有很多草酸的含量，那豆腐呢，可能就是有草酸有钙，那一起吃，吃到肚子里面后，它可能会在肠胃道形成草酸钙。可是基本上肠胃道的草酸钙
没办法直接吸收，没办法吸收到血液，甚至到尿液，所以不会产生肾结石。等于是东西要在我们肾脏产生，它其实是已经吸收到我们血液里面，然后到肾脏，它可能就有可能会尿酸过高，可能会尿酸结石啊，有些人会草酸钙结石。但是理论上，我们吃菠菜豆腐汤，它那个草酸钙的结晶是在我们的肠胃道，会被我们大便排出去，它应该是不会跑到我们的肾脏。没错，所以这个其实也是，我觉得也是都市传说啊。还有一些偏方，据说可以化掉石头的药物，这部分你是怎么看？好，不管是中药西药，其实都有一些化石的成分，我们西药也有化石的药，是，那基本上是利用酸碱中和，让石头稍微融化，那中医常听到的化石草，基本上目前还没有定论，在人体实验还不是非常的明确。对，那有一个重点就是说石头的大小是很重要，就算这些化石的成分呢有效的溶解一些石头，但是也是表面或是一点点，只要石头太大通常都没有效。那这边也补充一下，其实关于我们肾结石其实有蛮多不同的成分的。那如果一个人他譬如说腰痛或怎么样，他怀疑自己有肾结石进到你的诊间，那听说有一个诊断三宝可以帮助诊断肾结石。泌尿科有很多三宝，那肾结石也有诊断三宝，是验尿、 X 光、肾脏超音波。是，那基本上做了这三个大概八九成就知道你到底有没有结石。那有时候呢，这三个还检查不出来，就会加做电脑断层，甚至尿路摄影， okay. 那甚至是内视镜，比较进阶的检查。OK， 那如果那假设我是这个患者啊，我真的很严重腰痛，然后到你的诊间，发现我真的有蛮大的肾结石，那以目前的医疗处置上，主要有哪些治疗的选项？那目前来讲，我们的西医的观念小于0.5公分的结石是可以不用特别去处理。小于0.5，对， okay. 一般来讲大概有一半的人可以自行排出。是，所以小于0.5公分的肾结石呢，我们甚至就观察就好。那如果是大于0.5公分的肾结石呢，通常有几个选项第一个就是体外震波。体外震波，体外震波，譬如说他肾脏里面有结石，所以体外震波它是就从体外打震波进去。对，它是一台很大的机器，然后一个东西顶着你的腰，然后开始打，大概打一个多小时。是是是，然后用聚焦的能量到结石上把它打碎，然后让你自己排出来。就会排出来。对，它大概是对比较小颗的石头会有帮助。是。那如果比较大颗的石头呢，通常叫内视镜。那内视镜目前有两个方法，是，第一个是从背后钻洞进去。背后从这里钻洞进去，对，排除万难，直接从表皮一路钻到肾脏，像挖山洞一样，挖一个隧道，然后进去把石头打碎，是洗出来，就直接从皮肤的这个洞口这样拿出来。对，所以会有一些伤口出血量比较多，容易感染，是会比较痛。好，那第二个选择呢，就是没有伤口，那就是从我们尿道进去，不管男生女生，道，对，直接伸进去尿道、膀胱、输尿管，一路到肾脏，那伸到肾脏里面转弯。各个小房间就去找有结石，就用雷射把它打碎。那这是我们说的软式输尿管镜的碎石术。其实看起来可能是针对不同位置、不同大小，可能医生也会跟患者讨论比较适合的方式，这样子。就因为我想应该也都各有优缺，这样子。有没有哪些方式你建议说，我们平常还没有结石的时候，我们可以做的事情，让我们可以预防这些泌尿道结石的产生？正常人要怎么预防肾结石？第一个喝水最重要。喝水 ，OK。那一般来讲，我都在门诊都建议病患3000cc 一天。3000其实蛮多，因为我记得大部分就最低标，我们希望体重可以30。对，所以我如果65公斤，可能我至少喝1900左右，所以你会建议喝到3000以上这样？对，尤其是有流汗、有在运动的人，因为汗有时候可以流掉500到1000，要喝更多。那有一个重点，怎么评断你喝的够不够？看尿就知道。如果你的尿出来，我们一般建议出来的尿要一天要到2000cc 左右，而且出来的尿要无色无味透明，完全清澈才叫做你喝的够多，所以不能有一丝黄。对，有黄、浓、有泡泡，或者说有味道，基本上不合格。那再就是说，饮食要均衡，那不要过度的每天吃同样的东西，有可能不小心就踩到地雷，吃到容易长结石的饮食。是。那再就是说，要避免摄取一些含有草酸啊、钙啦。还有磷酸的食物，少摄取一些盐类跟动物性蛋白，因为这些都容易产生结石。是，所以以你的观点来讲，其实应该说有草酸跟钙的食物，其实一起摄取是没关系，反而是那个总量。但其实一起摄取，就像我们刚刚一开始讲，它其实是在肠胃道形成那个结合，它其实不会进到我们身体。OK， 那听说其实如果我们多做运动或有一些震动，其实都会可以帮助我们排出一些小的碎石，对不对？对，小的石头一般不需要处理。石头那怎么样让它排出呢？除了喝水以外，就是要姿势引流，
知识引流很重要，我们重点就是震动。知识引流，震动。对对对，我通常都叫病人要跳绳。很多六七十岁老阿妈听到跳绳就昏倒了。嗯，我不会跳绳怎么办？那没关系，多跑步，多走路。OK， 好，做云霄飞车或者性行为都有帮助。反正是各种运动啊，应该说运动其实都有帮助于，就是一些可能小于0.5公分的石头排出于我们的体内这样子。对， 对， 对。好，那今天非常谢谢李医师跟我们聊蛮多这个泌尿道结石相关知识。那其实我们有更多更细节的讨论，我们都放在 Podcast， 那欢迎大家去追踪哈。那喜欢更多医学知识，欢迎追踪订阅我的频道。那我们就下集再见，谢谢李医师，谢谢。谢谢好，大家再见，拜拜。医师，手术要开始喽，你要去厕所吗？不用，很快就结束了。况且我早上没有喝什么尿。喝什么尿？